看看小宝宝们都会坐着了，是不？看看可爱不？看看坐的多好，就这几天，你看这都会走道了。这才几天呀？你看，他说走的不太稳，但是坐着啥都没问题，可爱吗？看看一个个的，多可爱！你看，瞅瞅这个走的多好，你看他俩还打上架了，你看。那俩还抱摔呢，太可爱了，你们长得太快了，我就觉着一眨眼的功夫你们就会各种动作了，你看瞅瞅坐的这小样多可爱，你看他俩可文明了，坐的开始有自己的思想了，是吧？这真是一把屎一把尿的，每天提心吊胆的，一眨眼就感觉他们就变大了，那小桃子们成熟的太快了啊，小猫的保质期时间太短了。来，转过来，宝宝们，宝宝，叽里咕噜的呢，你们啊，哎，看，你瞅瞅，你看，大吉大利，这大利跟那个大吉啊，对，是大吉大利打起来了，现在咬腿呀，你妈，行了，你妈妈吃饱饭又回来了。我说你们的宝宝，你的宝宝一个个都很可爱，都很健康。你出去玩会儿去吧。宝宝基本上都不出这个屋，除了吃饭下地他基本上就不离开，可尽责了。宝宝真是尽职尽责的妈妈啊，夸你啊，你尽职尽责是不啊。宝宝你看，宝宝真是好孩子，宝宝你是好孩子是不，比囧囧强多了。囧囧甜甜大门被风吹开了，他带个圈就跑出去了，我也不知道搁屋干活呢没瞅着。我合计这完了，我说带圈出去遇见危险怎么办呢，给我担心不像样。完了一个小时后顶个圈又回来了，一点都不让人省心。你看还抱抱好，还带孩子是不啊，抱抱。你看这孩子给伺候的窝里面可干净了，抱抱都瘦了，我又给他买点那个好猫粮喂他，每天的罐头羊奶肉馅包，昨天炖的鸡汤。哎呦哎呦这拽的，哎呦嗯